一起来关心天气。今天东北季风增强了，北部还有东半部地区呢是感觉到明显的变冷了。透过雷达回波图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在北部还有东半部地区外围呢是这个有较大雨势发生的几率了。刚刚气象局也发布了这个基隆还有新北、台北呢3个县市呢是有大雨特报，提醒您今天外出一定要带伞。至于温度的部分呢，早晚温差还是比较大的，可以看到这个北中南东呢平均都是在17到25度之间，所以这个日夜温差还是比较大的。最后呢，要来提醒大家了，这2天呢，北台湾还有东台湾转冷，北台湾的民众呢，尤其是基隆、新北、台北的这个民众，千万要注意这个大雨的特报部分，以及呢，气象局也发布了17个县市的路上强风特报，所以外出呢特别要来留意了。至于这个明天要上班了，这个天气呢还会再继续的变冷，最强的低温呢，在下个礼拜2的清晨，低温下探只有15度。以上的天气资讯提供给大家。